多一点，这比较明显，真的，绿色那一栋都没有。哇，下超大，就是准备交。我们在那边，在这里。他会带你交出状。好。来这边有一个帮我打勾，这边是你的土地所有权状，你看一下你的名字身份证对不对？对。对好，身份证。对。好了，这边是你建物的，一样，名字身份证你看对不对？对，建筑的，然后这边是使用执照，就是合法建筑的证明。嗯，然后再来这边是您当初跟银行贷款签的本票，证明交房证明。嗯，然后空白处就帮我签名跟签日期。空白处吧。嗯。不，你这个也好。签日期6月19，那本票你要自己收好，看要撕掉还是撕掉？我被人家剪掉，你就变其他的债务了。要卖房子？我先走，我拿钱。这边是你的房屋款最后的发票，就在这里，之后不会再寄发票给你了，全部在这里。然后这边是你第四条管路费1500块的发票，在这里。好，他这边打勾，跟你讲一下而已。不用不用不用，跟你讲一下而已。然后是你的房屋使用手册，房子怎么使用都在里面。这边回去再翻一下。就从刚上去看的什么 memo 机啊、厨具啊，这什么什么使用都在里面。对，然后这是保护卡，保护的内容全部在背面。大家都是看防水，就3年。然后从今天开始，房子有任何问题都是打0800。好。对。入行，帮我写下。然后这边是你的土地银行的存折，那你的那个什么，然后卡，要再跟他们申请，我们都有你的卡。嗯。好。存折就不动了，放在这。然后这边是代书帮你缴的费用，来你看一下。你的代收款是8万元，2万块是预收管理费，这个不会有任何明细跟收据。那你的印花税就这里，就交给政府。那你代收钱是18000元，3000、4000、1000，全部加起来。然后这边是你的核心金，跟你的计钱价。对，这个正确。那要不要看？你们要不要先拍下来？然后给你，大约需要2个礼拜的时间，他要退给你。好。然后这边是我有帮你们准备好的，如果你们要办自用住宅的话，就是把户籍迁到这边，你每年缴的税会比较便宜。嗯。所以交户就可以办。应该说你现在就可以去区公所办，但是我不晓得现在区公所不是区公所。户政，我每次都忘记这个。这辈子应该不能。可是我们这不是第6年，都不是都。那你还是要办自用住宅啊？你每年要缴的税才会更低啊。哦，才更高。对啊，假如说你现在用的是身份证上面的户籍，你这边没有，你从没有从那边迁过来这边，你每年缴的税就是比别人还要多。哦，了解。所以你这个你可以上网查非自用住宅跟自用住宅的差别。嗯，对。哦。那你就带。就写一写，那就户政就可以。写一写。然后记得要去办强制身份证，改到这边来。好，然后这边是等下麻烦你签的，这个等下我帮你给主任，你交钥匙了吧，对不对？有，对，就交给主任。然后这边是10+登录2.0，拿一张，拿2张签完以后，1张我给代书，1张就你代缴了。好。然后这边是会员卡，会员卡放在最后面，它这个有一卡通的功能。嗯。然后这边是公共电的同意书，因为去打了公共电嘛。然后这边是水，要过户给你，水会有2张，然后还有1张电的，然后这边是公用电的，好，所以大家签的就是这些。
然后水电都会帮你办过户，有一个东西没办法帮你办过户，那个天然气。那个我们要自己去办。哎，对，那个要到凤山去办。很远。哎，刚走上去的时候，我跟你讲，哎，对对对，里面有个热水器的，哎，热水器你找他做，他会帮你去跑过户，你就不用再自己去跑了。哦。那热水器就比外面便宜1500到2000块。哦，对。哦，他有带，他有帮人家搬了去办。所以我当初跟他谈的时候，就是谈多价，然后帮客户跑过户。嗯。那你们装潢应该那些都找好了吧？都没有啊，还在问看看。最麻烦的是你们冷气的，设计师给你们都是还是会依照你们的需求，他们顶多 copy， 像你们看过的视频或样品，不是 copy 过来，可是风格不一样，他们一样可以去帮你们做。他就是像这样一笔三千，他就把全部都做好。有很好啊，这边这样旁边也可以下车了。真的。没有这个道理。很痛哦。可以下车。中距离的，放包包，放口袋，过去就感应到了，就不用拿出来了。1300。哦，1300。贵。然后，这是车道的遥控器。嗯。栅栏跟车跟那个铁卷门是一起的，所以你按了两个一起开。对，然后如果你装这个的话，它就会帮你感应，就自己起来，就不需要再按这个了。哦，所以你装好装好这个，就不用用这个。哦，对。哦，开信箱需要用磁控。哦。因为怕被人家发现你的秘密。这边它会打开吗？你 B 就只有看你的，你 B 你的就没有 B 你的，没有，你只能这样。哦，只能 B 懂。对，B 懂。了解。那电梯也是，它电梯的话，你是D栋，就只能坐D栋电梯。好。如果下雨天呢？下雨天的话，要过来不方便。你可以从里面下地下室，然后走到这边的电梯上来按一楼。全区的一楼都是开通的，因为一楼是公共区域，所以它不会上锁。哦，对，那我了解，我这样就比较方便。所以我们就配合政府机关，说什么时候点进我们的手机。所以这个之后要用登记。对，跟我们讲，因为你们没办法开，所以你们的磁扣是没办法开任何公厕的。您这边也是我冷气。对，所以进来要跟我们讲，我就登记一下，然后我们就看你要使用什么设备，因为它这边是有登记。可以走吗？可以，里面还有一个预热教室，这里面的玻璃门也是可以的。那就简，比较。没有，就是来这边使用。哦，就是这样。嗯。所以，如果说成立博览会，可能可以找个老师来教。哦。然后，我妈妈是那种职业妈妈的话。嗯。这东西有没有？这东西有吗？看来你的肌肉有。那个电子游戏室跟电话机。一般的大楼宴会厅跟影音室，就是看电影、唱歌的地方。哦、
所以你们需要用的话，跟我们讲一下，就可以登记就可以用。对对对对对，像这个地方的话，如果都说是立冬水会，对，如果说需要什么，跟我们讲。好。哦。对，它这边都有。它后面是什么？哦，厕所。后面是厕所。嗯。那个完全没有。对对对，会不会让然后垃圾袋子跟我们讲一下？我可以走这个去，走这个去。真的没关系。他现在是空空的，这是左边。哦。对。嗯。这是左边是。哦，很好，溜滑梯。直接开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全部公司都在一楼，大家就是看看电影、唱歌。好。了解，谢谢。好。谢谢。我们看哪个款？那个要那个，它是全装，最贵的是这个。好。好，谢谢。拜拜。哦，没有下雨。丝乳，还有烟机、烘碗机跟龙头，是一样。对，它的防腐是在一边。你知道为什么要注意吗？哦，对。然后设备的话，使用上应该都没什么问题吧？对。啊，瓦斯的话，大概入住前两个礼拜，我们再去新雄申请瓦斯，他会来你家挂表，会对，会挂个瓦斯表在外面。那是配件的话，还是我给你比较相应的配件。马桶不错，对，然后洗脸盆，对，然后毛巾架对，然后连风头，我们有连风头，跟明镜平台，然后预设排风机，这排风机就是你电灯打开它就会做到的，对，啊，设备的话，初验都帮你测试过，对，也都是正常的。以及之前有说真的。那边可以看燕姐啊，3D74中间这一颗，这个是你们的水表哦，就是我们这个，对，它这边有帮你，这个是可以开关的，对对对，被架，你们要晒被子的话可以拿上来晒。这颗是你们的电表，这颗它帮我写编号。他一直放音乐，文佳在上面。电视台那个还好，也不贵。水表。
真的。耶！